他是抗战时期国家稀缺的飞机制造工程师。欢迎来到中央飞机制造厂。他是压抑情感、信守诺言的好男人。毕业歌，王耀庆。实际上，他在片场是这样的。他是压抑情感、信守诺言的好男人。毕业歌，王耀庆。他是抗战时期国家稀缺的飞机制造工程师。实际上，他在片场是这样的。